The video. Hi guys, welcome to the resort. Yeah.你点了什么？Beef soup。哇！我点了一个塔派，还有一个酒饼，超级饿。今天我们要去看，今天我们要去看洛桑的青年奥运会。我们今天看的项目是，男子团体六项，不是溜冰吗？我不知道。我们应该今天看的是男子溜冰，或者是冰球吧？我们也是随便在网上订的。今天车上全是人，大家都是去看冬奥会的。
西，然后要买一点吃的。加拿大是6分。